这最近大家都听说了嘛，在咱们这个河北邯郸武安县啊，最近出了一件远近闻名的真事儿。一到这个春冬交替，天气忽冷忽热的时候，别的村子里头老人孩子总爱生病，感冒咳嗽不断。可是咱们这个武安这个村啊，不管是100岁的老人，还是家里的小孩，那个个体质扎实，少生病，精神头呢特别足。村里的李奶奶呢，今年都102岁了，那眼不花耳不聋，腿脚利索。他家的小孙子呢，以前更是挑食瘦弱，这一换季啊就跑医院，现在呢却壮实得很。很多人就好奇这一家子的养生秘诀到底是啥。后来啊，大家才发现，这些老人孩子平时吃的最家常的、最离不开的，竟然不是大鱼大肉，也不是保健品，而是一种他们自己在院子里头种的特殊青菜。村里面不少年轻人呢，一开始还不理解，说现在什么菜买不到啊，何必自己辛苦去种地呢？可老人们啊，就是坚持只种这种菜，根本不去种那些普通的小白菜、上海青、菠菜、辣椒、番茄、芹菜等等这些菜。更奇怪的是啊，这些老人种菜啊，很少施肥，几乎是不打药。可这种菜呢，长得是特别的旺，一年四季啊不断查。长期吃这种菜的老人啊，冬春换季不遭罪，睡眠好，精神足。这孩子呀也不挑食了，体质也强了，换季很少感冒发烧。很多人啊专门跑来村里取经，想知道他们到底种的是什么宝贝蔬菜。今天啊，我就把这个老人长寿、孩子少生病的种菜秘诀啊，完整的分享给你们啊。咱们在这个房前屋后、阳台小院、泡沫箱子、花盆去种蔬菜啊，你不要种这个菠菜，不要种生菜，不要去种上海青，也不要去种这个芹菜、小白菜、番茄、黄瓜，更不要去种了。像这些普通的蔬菜呢，咱们在超市里头或者是菜市场上，你随随便便都可以买得到。重点是这个营养价值确实很一般，种在咱们家里头这个地里面啊，浪费了咱们的寸土寸金的宝地了啊，也失去了咱们种菜的意义了。既然咱们自己选择在家种菜呢，那一定要去买啊，咱们市面上你买不到的营养价值又特别好的一个稀缺的品种。这种出来的蔬菜呢，就连你隔壁的邻居啊看了都会觉得稀奇。这已经过完年了啊，咱们这个温度呢逐渐回升，就到了咱们房前屋后院子里头种蔬菜的黄金时期了。那么今天呢，我就诚心实意的给咱们老乡们啊分享一款好看又好吃还很珍贵的蔬菜。它呀就是咱们蔬菜界里头的营养天花板，它不只是一道菜，那更是咱们健康生活的一个选择，是咱们给全家男女老少的一个贴心保障。咱们赶紧把这个视频点亮红心，点个加号，咱们收藏保存好了，以免你不小心划走了，再想找这么好的蔬菜，那可真的是打着灯笼你也找不着了啊！它的营养价值呢，真的是堪比人参。每100克菜中的维生素含量呢，是普通水果的3倍，那更是像橙子、西瓜、葡萄、梨这些好水果的30多倍。而且呢，它还富含了10几种氨基酸和钙、锌、铁等多种人体最缺的微量元素，营养组成呢比普通的常见的蔬菜要好得多。实实在在啊，是咱们蔬菜当中的营养天花板。特别呢是它的一个口感啊，更是让人赞不绝口。它的嫩叶和菜苔它都是可以去使用的，而且呢入口清甜，不会发苦，无论怎么烹饪它都可以脆嫩爽口，久煮还不老。不管咱们是来清炒、白灼、涮火锅、煮汤，它都可以去吃，每种做法都好吃。家里的老人啊吃了以后呢，清润爽口，强筋健骨；那孩子吃了以后呢，补充营养，成长益智，健胃消食。上到家里牙齿不好的老人，那下到挑食的孩子，那都是喜欢吃的。真正可以做到呀，健康美味两头顾。那看到这里的老乡可能会疑惑，这么好的健康蔬菜，为啥我在菜市场或者是超市里面见不到也买不到呢？这是因为啊，它是历经了16年的时间才精心培育出来的优质新品种，直到咱们25年呢，才刚刚开始在云南、甘肃、湖北等地啊开启推广种植。那就连大型的生鲜超市啊，那都是供不应求的啊，一上架就卖完了，你自然在市场上很难见到它了。它种植起来非常省心，不挑土壤，不挑环境，咱们家家户户都能种。而且呢，就算你是种菜新手，也可以轻松养活，没有一点种植难度啊，适应能力非常强。不管是咱们南方还是北方，从沿海城市一直到咱们的内陆，只要咱们房前屋后有巴掌大的地方啊，哪怕是一个花盆或者是泡沫箱子，它都可以去种。只需要咱们撒下种子，浇点水，它就可以扎根生长了。对于咱们环境的要求呢，其实并不高，
好，自身呢又耐寒又耐热，无需您费心去打药施肥，也不需要你精心去照料，它就可以茁壮成长了。那它呀到底是什么蔬菜呢？它就是历经了16年的千辛万苦，克服了无数技术难题，才精心培育出来的优质全新品种板蓝根青菜。它呀是精心采用了老百姓最信赖的板蓝根和翠叶油菜杂交培育而出来的新品种，不仅自带了板蓝根的基因，还保留了它其中的一个活性成分，这被称为菜中黄金。民间呢有山珍海味摆一桌，不如板蓝根青菜一碗汤之说。咱们尝过的朋友啊，都给它竖起大拇指，称赞它是蔬菜界有的营养天花板，既可以为咱们身体筑牢健康屏障，还可以轻松的补充营养，健康美味两头顾。这才是咱们退休以后追求健康，想让老人长寿、孩子强壮不生病的家庭一定要种的蔬菜。那么特别呢是咱们家里面啊有60岁以上老人的，有挑食孩子的叔伯婶子们啊，咱们今年呢可以少种一些其他的蔬菜，但是呢一定要留出一小块空地啊，来种上一些这个板蓝根青菜。现在啊也正是板蓝根青菜的黄金种植时期，咱们想要种它的老乡，我把正品的种子呢给大家找着了啊，您抓紧时间点开我的头像，在头像下方的商品橱窗里头就可以找到它了。如果说您不确定咱们的家乡能不能种，或者说不知道具体几月份去种的啊，你千万不要犹豫，在评论区里打上咱们家乡的位置，我看到了会回复您的。